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追风者和生前剧情碰撞，王一博诚意，谍战剧场水煮沉浮。在当今的电视剧市场中，谍战剧以其紧张刺激的情节和充满悬念的故事线吸引着众多观众的目光。追风者与生前作为两部备受瞩目的谍战剧，各自有着独特的魅力，你更中意哪一部呢？追风者的故事背景设定在特定的历史时期，主角们身处复杂的谍战环境中，剧情围绕着情报收集、卧底行动以及与敌方势力的斗智斗勇展开。例如，在剧中有一系列惊心动魄的情节，主角为了获取一份关键情报，不得不深入虎穴，伪装成敌方阵营中的一员，与敌人周旋于各种场合。其中一场在敌方高级军官宴会上的戏码尤为精彩，主角需要在众目睽睽之下巧妙地传递信息，同时还要应对敌人的试探与怀疑。每一个眼神，每一句对话都暗藏玄机，稍有不慎就可能满盘皆输。这种情节设置充分展现了谍战工作的危险性和复杂性，让观众仿佛置身于那个充满硝烟与阴谋的年代。而生前则侧重于展现地下党员在敌后的潜伏生活。剧情以主角的潜伏任务为主线，穿插着各种情感纠葛与身份危机。比如主角在执行任务过程中，意外发现身边的同事可能是敌方的卧底，这使得他的处境变得极为艰难。他一方面要继续完成自己的潜伏使命，另一方面又要暗中调查身边人的真实身份，防止情报泄露。剧中还描绘了主角与当地百姓之间的深厚情谊，这些百姓在关键时刻为他提供掩护和帮助，展现了人民群众在谍战中的重要力量。对比两部剧的剧情，追风者的情节更加紧凑和跌宕起伏，多线叙事的手法使得故事充满了张力，而生前则在人物情感与群众力量的刻画上更为细腻，让观众在感受谍战紧张氛围的同时，也能体会到人性的温暖与复杂。王一博在追风者中的表现可圈可点。在剧中有一场审讯戏，王一博饰演的角色被敌人怀疑并遭受严刑拷打，他通过面部表情的细微变化，将角色的坚韧与不屈展现得淋漓尽致。当敌人用酷刑折磨他时，他紧咬嘴唇，额头上青筋暴起，但眼神中却透露出坚定的信念，没有丝毫的屈服之意。然而，王一博在一些情感表达较为复杂的场景中略显青涩。例如在与战友分别的场景中，他的悲伤情绪的表达稍显单一，没有完全将角色内心深处的不舍与担忧充分地展现出来。程毅在生前里的演技也有诸多亮点。在一场身份暴露危机的戏份中，程毅通过肢体语言和神态的完美结合，将主角的紧张与镇定表现得恰到好处。他的身体微微颤抖，却又强装镇定地与敌人对话，眼神中不时闪过一丝警惕。这种表演让观众能够深刻地感受到角色当时的危险处境。不过，程毅在某些大场面的表演上，气场稍显不足。比如在一场与众多敌人对峙的场景中，他的表演没有完全撑起那种剑拔弩张的氛围，使得场面的紧张感有所削弱。总体而言，王一博在展现角色的坚毅和执着方面表现出色，但在情感深度的挖掘上还有进步空间。程毅则在把握角色的细微心理变化上较为擅长，而在大场面的掌控力上有待提高。从收视率热度来看，《追风者》在播出初期就凭借其精彩的剧情、预告片和强大的宣传阵容，吸引了大量观众的关注。首播当晚就取得了较高的收视率，并且在社交媒体上引发了广泛的讨论。剧中的一些精彩片段被观众剪辑成短视频，在网络上传播，进一步扩大了其影响力。然而，
随着剧情的推进，部分观众认为剧情发展出现了一些拖沓的情况，导致收视率略有下滑。深前开播时相对低调，但凭借其扎实的剧情和演员们的精彩表演，逐渐积累起了口碑。在播出中期，收视率开始稳步上升，尤其是一些忠实观众在网络上自发地为该剧进行宣传，吸引了更多观众的加入。它在一些小众的影评社区和影视论坛上获得了极高的评价，被认为是一部被低估的谍战佳作。对比之下，《追风者》在前期有较高的热度优势，但后期剧情的问题影响了其持续的热度保持。深前则是厚积薄发，凭借口碑实现了收视率的逆袭。综上所述，《追风者》和深前都是具有特色的谍战剧，在剧情方面各有千秋。《追风者》的紧凑刺激与深前的细腻温情都能吸引不同需求的观众。在演员演技上，王一博和程毅都有自己的闪光点与不足之处，他们的表演也为各自的剧集增色不少。而在收视率热度上，两部剧的发展轨迹也有所不同。无论是喜欢紧张刺激情节，还是注重演员表演细节的观众，都能从这两部剧中找到看点。这两部剧的存在也丰富了谍战剧的市场，促使更多优秀谍战剧的创作与发展。他们之间的竞争与对比也将成为谍战剧发展历程中的一段精彩篇章，让观众在对比中更好地领略谍战剧的魅力，同时也让演员们在观众的评价与对比中不断成长与进步。